疫情严峻在地，企业是仍用行动力来为基层人员送暖。吉安乡的中泰食品董事长余国基，端午节前夕八号的上午是特别赠送了200箱约3000份的马吉伴手礼给吉安乡公所，慰问在疫情期间坚守岗位进行抗疫的每一位基层工作人员。寒冬送暖，在地企业中泰食品股份有限公司董事长余国基八日上午特别委请经理叶明山赠送200箱约3000份的阿美麻薯伴手礼，慰问在疫情期间坚守岗位尽心抗疫的每一位吉安乡基层工作人员。由吉安乡长游淑珍代表受赠。我们也感谢吉安乡公所对所有的一个防疫的一个工作的人员的一个辛苦，那我特别中一个小小的一个心意来慰劳这个吉安乡公所所有的一个防疫的一个人员。从我们过去我们的余中博余老先生余董事长到余国基董事长，总是会记得在我们地区基层服务的公务人员哦，尤其在这次防疫的期间里面送来了暖暖的爱，送来了甜甜的麻吉，我相信我们会吃在嘴里，记在心里，而且会更认真的努力的做好任何的防疫工作。在这里呢，我们会分享给吉安乡公所以外的其他为我们协力在整个防疫工作还有事务推展的这样的一个志工伙伴们。我们相信防疫大家一起来，大家各尽其力，谢谢我们在地的企业阿美麻吉余董事长，我们把幸福收到了。我们希望我们更努力的做好防疫推展任何的公务的这样的一份工作，大家一起努力塞责任。阿美麻薯陪伴花莲人数十年，也是极具代表性的花莲伴手礼企业。吉安乡公所将持续坚守每天清销分流服务，随时接受特殊性困难排解，持续与民众携手抵抗疫情，渡过难关。记者蒋邦彦吉安乡报道。